都什么时候你还跳舞？我阿爸很快就过来了啦。谈恋爱你还嫩得很呢。看到我不要乱说话哦，我求你了，好不好？但我跟你保证，过几天要玩腻了，他肯定一定回去。这是我的事情，我的工作，不容您费心。明天晚上会是我在餐厅做最后的一顿。几十年就这么过去了，只有这味道能把饼儿带回来。